你好，美女，打扰一下，问一下你是夜大山本地人吗？是的。摄像头不要对着我哦。没关系的，我跟你说，我们是探店博主，我们寻找美食的。请问一下，你夜大山本地哪有好吃的菜吗？雁荡小镇岳阳快炒这边。在的，谢谢啊。兄弟们，出发，一个就这家了，进去看看。哇塞，人怎么这么多啊？我们先去问一下价格。美女，你们这个菜品怎么卖的？最贵的26块，最便宜的6块。这些油焖海鲜、鱼肉都是26块吗？是的。可以啊，这些菜挺好的，看看是每一碗都想吃啊。避免踩坑，我们今天吃一下啊。看我点的菜啊，黄鱼啊，梭子蟹、油焖啊，纸排、鸡尾虾啊，这个是韭黄哦，还有小黄瓜。这个菜哦，按照他们标明的价格应该是160块钱，它这个汤是免费的。夜大山是风景区啊，我们为了避免踩坑啊，我们先问价格再吃饭。服务员，我这个多少钱啊？你这里一共160。小黄鱼，很咸，特别咸。这个纸排真的没话说，跟摄影师2个人加了2个米饭，一共消费是164啊，兄弟们，避雷成功。